随着台风逐渐的北上，整个北台湾的降雨在今天的中午过后会逐渐的趋缓下来。而到了今天的晚上之后，随着台风远离，台湾附近风场转为西南风，在南部以及中部地区，从今天晚上之后要留意降雨几率就会开始逐渐的提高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午安。随着第六号中度台风烟花逐渐北上远离，气象局也在11:30解除了烟花台风的海上台风警报。目前11点钟，烟花台风已经来到台湾的东北方大约360公里的位置上，预计未来会持续朝北北西转西北的方向前进，在明天的下半天之后进入中国华中地区一带。而过去几天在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下，北部地区出现了相当明显的降雨，尤其在北部山区受到台风的整个风场以及地形举升的作用，降雨特别明显。在过去24小时的累积雨量来看，在新竹、桃园以及新北的山区，累积雨量都已经达到了大豪雨的等级。而我们统计从7月21号的零点一直到目前为止的累积雨量，最大的降雨发生在新竹县的山区，有达到714.5毫米，而北部其他县市的山区雨量也最大都有来到500到600毫米左右。由于整个台风的外围环流还是仍在持续影响中，我们预估在未来2-3个小时内，北台湾地区还有南投的山区还是会有比较明显的降雨出现。不过随着台风逐渐的北上，整个北台湾的降雨在今天的中午过后会逐渐的趋缓下来，而到了今天的晚上之后，随着台风远离，台湾附近风场转为西南风，在南部以及中部地区，从今天晚上之后要留意降雨几率就会开始逐渐的提高。我们从地面天气图上来看，目前除了烟花台风之外，在太平洋上还有昨天晚上生成的第10号台风尼伯特。不过尼伯特台风未来的路径预计是朝日本的东部移动，因此对台湾没有影响。而烟花台风跟台湾所在的范围是属于一个大低压区的位置，我们预计在台风北上之后，整个大低压区也会逐渐往北台，那台湾在未来几天就会位在这整个大低压区的南侧，也就是吹着西南风的位置。而以目前的资料来预估，西南风最强的位置目前看起来是在台湾南边的海面上，因此相对来说直接影响到台湾地区的西南风，以目前的资料来评估，风力跟水汽的量都还没有达到西南气流的等级。但是由于整个低压环流后续的形态是还有变化的空间，所以影响台湾的西南风是否会增强到西南气流，我们还要持续的观察。但无论如何，都要提醒中南部地区的朋友，从明天开始到未来一周，天气都是比较不稳定的形态，也可能会出现局部的大雨，请大家要多留意气象局的最新预报资讯。而同时在西南风的影响下，属于背风面的北部及东半部地区，在未来一周则是要留意比较容易有高温出现，可能中午前后会达到35、36度。而东南部地区也可能会因为西南风沉降而出现焚风的现象。最后我们要提醒大家，虽然警报解除了，但是台湾今天各沿海的风浪还是明显的偏强，而明后两天台风虽然逐渐的远离，但是在北部、东半部、南部以及澎湖的沿海还是会有长浪的现象发生，前往海边活动一定要特别注意安全。同时也要提醒北部山区的朋友，由于过去几天连续降雨，土壤含水量高，容易松动，在山区活动也要特别留意坍方、落石以及溪水暴涨的现象，并且多注意安全。三立新闻网，台湾前三大新闻网站，影片累积观看数超过30亿。94要客诉，2020台美44大选蝉联发烧影片第一名。人生惊叹号，台湾最温暖正能量的人生故事都在这里。订阅三立新闻网 YouTube 频道，并且按赞开启小铃铛。国内外大小事，下载三立新闻网 App 即时新闻不漏接。